狗狗看着光头主人，发现主人美丽的长发不见了。它不知道这突如其来的变化意味着什么，在沉默片刻之后，还是拥入主人的怀中，给了他最温暖的拥抱。几个月前，主人不幸查出了乳腺癌，为了配合治疗，不得不把自己心爱的长发剪掉。听说狗狗能嗅到主人生病，在主人治疗回家后，聪明的狗狗就发现了主人的异常。当它看到主人失去头发之后，便清楚了一切。它变得不再捣蛋拆家，开始花更多的时间陪伴着主人，会用它最喜欢的巡回游戏逗主人开心。想起小时候刚到家里，对一切事物都充满了好奇，每天忙着给主人添乱，主人也从不会责备狗狗，反而给予它最温柔的关爱和包容。而现在主人已经不再像以前一样健康，狗狗似乎也在一夜之间长大，它的眼神也犹如主人当年一样，多了一份温柔和包容。它知道主人被病痛折磨，所以给予了它无限的温柔和关爱。它总会陪在主人身边，吃东西的时候也守在身边，当然也会像小时候一样撒着娇跟主人讨吃的。似乎在狗狗的陪伴下，主人对于治疗也变得十分有信心。他们还会一起出去散心，享受着难得的欢乐时光。而这段时间是狗狗最开心的时光，也是主人最无忧无虑的时刻。可是每次主人和它挥手告别去治疗的时候，它总会显得十分失落。它真的很害怕每次的离别都将会是永远。它变得焦虑，寸步不离地守在门口，期待着再次见到心爱的主人。这一次的分别是那么的煎熬，1个星期都没有等到主人的回归，而主人因为病情的加重，不得不在医院进行治疗。为了缓解狗狗的思念和焦虑，只能通过视频通话来跟主人交流。主人不断地安慰着自己很快就能回家，而狗狗虽然不能说话，但它似乎也知道了主人的意思，歪着脑袋表示让主人放心。不过它真的很希望主人能尽快回家，叼着最心爱的玩具球跟主人互动，并不断示意要主人和自己玩耍。它恨不得现在就钻进电脑和主人在一起。为了满足狗狗和主人相见的愿望，家里人决定带着他们去医院看望主人。当得知是去见自己朝思夜想的人时，狗狗的开心溢于言表，只希望这一刻来得更快一些。而当他们相见时，狗狗不断哼唧着，似乎有千言万语想要倾泻而出，话语中有着不辞而别的责怪，又有着重逢的喜悦，是那样让人动容。他们什么都懂，只是不会说话。他们的爱简单而单纯，仅仅只是想要和主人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经过主人积极的治疗，他的病情很快得到了好转，便立马回家看望毛孩子。当狗狗看到主人回来的那一刻，激动得快要说出话，不停地摇着尾巴欢迎主人回家，还不停地打滚撒娇，毫不掩饰自己的兴奋和快乐。或许只有在爱的人面前才会如此。为了缓解自己太过激动的情绪，他叼着心爱的玩具球，想要主人和他玩熟悉的巡回游戏。狗狗是世界上最爱你的动物，它的世界里只有你。当你需要被爱被呵护时，它会在一瞬间长大，化身温柔的人，用自己的方式去保护你关爱你，同时也希望主人能尽快恢复健康，陪伴狗狗过好未来的每一天。